对不起，贾先生，我要退伍。郑先生，这是干什么？有话好商量啊。这件事没得商量，道不同，不相为谋。你们背着我，利用福伯火又贩运鸦片，这种买卖我做不了。哎，郑先生，当今的上海哪儿没有卖鸦片的？据我所知，鸦片在中国是一个很普通的药材，又叫福寿膏，连你们过去的慈禧老佛爷都是经常服用的，长生健体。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你为什么不把中国的鸦片运到法国去，让你的亲戚朋友也吃上老佛爷的福寿膏，强身健体呢？鸦片的确不是一个好东西，但是是一个好买卖。如果不是你们为金收买，鸦片怎么会横行上海，祸国殃民？你老说我贩鸦片不对，你怎么不说你自己政府腐败？贾先生，如果真像你说的，那你也不用利用我的福伯火油偷偷摸摸了。你说的对，当今的中国民弱国衰，让你们这些奸商有机可乘。不过你想过没有，如果中国真的就此糜烂下去，最终失去了生产和购买的能力，总有一天你的生意也会跟着走到尽头，这其实是饮鸩止渴，杀鸡取卵。郑先生，我这是一个外国商人，我的目的就是赚钱，而不是替你们国家负责的义务。我和你不谈政治，咱们只谈合同，而且按合同上面来说，你并不能随意退股，否则会受到惩罚。你应该不会希望与你合作的所有中国商户都是因为你而受到牵连。妈妈，到上海有没有糖吃？有没有花衣服给我穿啊？大上海什么都有，就缺一个乖暖暖了。那你就把我带去吧，妈妈。好，阿妈带着你，阿猫叔、阿猫婶，我们一块儿去，好不好？阿毛叔，阿妈要带我去大上海了。你不跟毛叔唱大戏，邻村的奶奶该着急了，她还给你留着糯米糕呢。那好吧，唱完戏再去上海。嗯，妹妹快走吧，船赶不上了啊。哎，来，走吧。来，妞妞，毛叔抱你啊。来，对呀，喝。嗯，走吧。乖暖暖，啊，阿妈会回来接你的啊。走吧，妞妞，不哭啊。看来啊，是要想法子教训教训这个郑渤海。我告诉你，唐昭云，别动他，要不然我弄死你。金彪啊，你什么意思？现在可是他烧了我的货，我问你，你怎么跟大帅交代啊？不就是钱的问题吗？大不了我在赌场抽钱给你，你要是要现货，我就到日本人地盘给你抢一批回来。这可是你讲的。不要抢，不要抢，这点货算不了什么。我现在最担心的是郑渤海很明确的不想跟我们合作，那我们借他名义租买证明公所郑码头的事现在恐怕没法进行了，看来只能让方博生把证明公所的地皮吐出来。咱们现在库里的款子已经放贷出去了70%，可就算这样，很多商户收货的成本还是不够，过了这个季节收不到货，无论商家还是农户都无利可图了，要不就到洋人的银行拆借一些。现在英国的汇丰、美国的华旗银行都说手里没钱，其实他们把钱全都贷给了洋人客商，拼命收购我们的棉茶运到国外，等我们的棉茶在农户的手里积压的时候，他们在高息贷款低价收购，最后吃亏的还是我们中国人。那就只能让他们敲这个竹竿。阿翔，明天继续放款，多放给那些有点销路的客户，让他们尽量多收购货源。方会长，
再这样下去，恐怕我们银行吃不消。顾不了那么许多了。总之要记住一点，一定不能让洋人把中国的棉茶全部低价收购走。这事儿啊，也不能全怪你，你也管不了，所以啊，别难为自己，跟自己过不去。阿根叔，嗯，你光顾着说话，蛆可让我吃了。哎，行行行，我让你一步。哎，不不不，不悔棋，这蛆你拿走。下棋跟做事一样，咱们干了就不后悔，别看着吃了我一个蛆，你未必能赢。阿根叔，其实我不是后悔，我是怀念当初咱们俩跑山派的日子。那时候做的事情简单，想的也简单，有一点赚头就很满足了。现在不想当买办赚大钱了。哎呀，阿根叔，还是你说的对，洋人只要能在中国赚钱，是不会替中国人着想的。我当初当这个买办，也是想为中国人做点事情。可现在倒好，我不当这个买办吧，就会连累很多人。可是我当这个买办，就等于对他们贩卖鸦片坐视不理。阿哥说，我觉得亏心，可是想管，我又管不了。不必亏心，你当买办，也为中国人办了不少好事，我都听说了。你把在上海的宁波帮组织起来，跟上海的其他商会联合经营洋油，那不是逼着洋人把洋油降了价了吗？百姓们都夸你好呢。好什么好啊？哎，阿根叔，嗯，马可又让我吃了。哎，吃就吃了吧，丢一个子儿算什么？吃一堑长一智，就这，你还未必能赢得了我。可要这么丢下去，子儿都输光了，你不输才怪。嘿，你当初不也是输光了才来的吗？不要紧，输不怕，只要能跟他们斗。姜。哎，什么？你死定了。阿根叔，我上了你的当了。你刚才吃了我个蛆，还得意呢，我这叫丢车保帅。现在呢，你虽然处处不得志，什么都得听人家的，但是就像你自己说的，只要不亏心，不丧志，让天下货行天下，这个差就还值得干下去。杜经理，您得赶紧想想办法，咱们进的棉花眼看就成废物了，如果再运不到天津，那咱跟许老板的合同就作废了。船找着了吗？现在哪有船呢？知名的船大都挂了法国国籍，现在法国人又跟方会长闹翻了脸，说是法国船法国有权管理，一律不批准进港。现在不光咱这些棉纱，就连其他商号的货也都没有船运，只有租英国人和日本人的船了。我去想办法。陈老板给天津运的大米再不运过去，那边的米商就没得卖了，现在的米价已经比往常高出了两成。哎，方会长，景林来了。景林，你先坐，我这马上就完。你先忙。南边也急需马老板的食盐救急呢，人活着没盐怎么成？广州那边也急需刘老板的棉纱，刘老板成衣行是最大的供货商，他的货不到，广州那边的成衣就没料了。阿翔，嗯，我们还有多少船可以租？能租的我都问了，可是差得还远。洋人的船呢？英吉利和美国的船要价诚心是敲竹杠，根本没得谈。敲竹杠也比把货全部积压在码头上强。阿翔，按照他们的那个价钱，我们可以租几条船？
现在商户刚进完棉纱，正是青黄不接的节骨眼上，棉纱运不出去，上不了市，大家手里都没钱，谁也租不起呀。都怪我，我目光太短浅了，我当初以为把船都挂成外国的船籍就万事大吉了，可是万万没想到洋人这么靠不住。这样吧，阿祥，先从银行拿钱出来给大家租船，把货运出去再说。方会长，前段时间咱们银行放贷出去了七八成，出了七八成，还剩两三成。景林，景林，景林，杜老板，杜老板。我杜景林无能，没把厂子经营好，现在倒闭。等我重新开张的时候，我再把你们请回来。明天你们过来，我把这几天欠你们的工钱发了。剩下的还掉欠知名银行的款子。杜经理，你没事吧？哎，这样做太不地道。金彪，生意就是生意，我没有做任何违法的事情。当初是方伯生自己要把船变成法国国籍的。哎，杜金彪，你不要替方伯生讲话，要不是他不肯叫你三叔的急，你三叔也不至于破产呀。我三叔也真是的，宁可破产也不肯让我帮忙。现在知名商会已经把所有的流动款都变成了不能上市的货物，我估计在不久的将来他就只有靠卖地来维持运转喽。别这样乐观，知名商会毕竟不是普通的商会，他的知名银行还可以融资，如果有够多的时间运营周转，他还可以度过危机的。那你们两个在这瞎忙活什么呢？他现在就像一只僵尸的骆驼，你倒是只差知名银行这最后一根稻草了。金彪啊，想不想救你三叔啊？当然，他可是我三叔啊。兄弟，你就是他最后一根稻草。别动，方会长，跟我们走一趟，快快。开车。嗯，过来过来，给我来一份。知名银行资不抵债，行将倒闭。方会长嫌款不知去向。这么大银行都倒闭了，倒闭了，我这还有钱在里面存着呢。给我一份，这怎么办呢？谁有钱？我有这么一家银行？后外后外，我才把钱存进去的。知名银行资不抵债，倒闭了，行将倒闭。你说我怎么办呢？方会长嫌款不知去向。喂，陈老板，没有没有。方会长怎么会是那样的人？啊，有钱有钱。是什么？全部取走？我们也不想这样。陈老板，陈老板，是是。您放心，
我们一定尽。小声点。啊，您放心，一定尽。哎，马老板。啊，没有那样的事啊。啊，好，好，我等您。喂。是啊，是啊。方会长真的卷钱跑了，那我们的折子怎么办呢？你说，我们家辛辛苦苦攒的钱要是没了，我们全家怎么办呢？什么？哎，四天后才能到。哎，请您一定要帮帮忙。请您一定要帮帮忙啊！哎，好，谢谢啊。阿祥，这都快八点了，怎么还开不开张啊？不能开，不能开。为什么？这个架势，全上海的人都来挤兑。如果开张，咱们银行可就倒了呀，你就没办法收拾。阿祥，那现在怎么办？拨了五金就拨海掉。郑掌柜，我确实不知道会长去哪儿了呀。最多坚持两天。好，好，太好了，你救了我们的命啊！谢谢你，郑掌柜，谢谢。开张。知名银行这几年抢了很多外国银行的生意，现在谁也不会拆借给他们头寸。上海的宁波钱庄都在志明入了股，这下全被拖下了水。至于其他的商会，巴不得宁波帮在上海滩倒下，谁也不会救他的。据我估计，如果不出意外，这两天之内，志明银行会被自己的客户抛弃出来。这么说，不仅志明公所的地皮会归我们，就连宁波帮在上海三分天下也要归我们了。你们别高兴得太早了，现在全上海滩的宁波人都在找方博生，我手下的一票兄弟也受过志明商会的救济，要是他们知道是我绑了方博生，全他妈得造反。这个黑锅我可背不起，要不然我不干了。杜先生，不要着急。对了，你三叔抵押的机器，我已经帮他积了押，送回去了。哎，哼，反正你们他妈的动作麻利点儿。取多少？阿翔，郑先生到底来不来？一早上已经出去20多万了，眼看头寸就完了。哎，郑先生来了啊！大家让一下，我要存款。哦，这谁呀？这个时候还来存钱？他就是福博火油的代理董事郑博海。什么时候来存钱？你存多少？我们掌柜要存40万。40万？这么多？真的假的？方会长正在正式石器房商量办船行的事情，我提前来存些款子，准备买船用。好的好的，我马上帮你办。40万？他是谁啊？正式石器房的人，还是方会长的妹夫？原来是石器房的人，怪不得财大气粗。志明银行要办船行，这是好事啊！别让人给蒙了，谁知道箱子里是真钱还是假钱？就是银行要洗的。哇！这么多人投钱，我真的搞不起啊！金彪哥，怎么了？郑博海到志明银行存了笔款子，40万。他哪儿来了这么多钱？他这是一定要和我们作对，想救志明银行。喂，我是张思梅，我问一问，我们在国行存放的福博火油的货款还在不在？已经被郑先生取走了。我们掌柜的可是拿着福博的货款给你们解的围，大户不挤兑，散户有钱取，人心肯定稳了。哎，眼下当务之急还是要打听到方会长的去向，由他坐镇，谣言不攻自破，要不然再有个风吹草动，又会天下大乱。
我也很着急，我私下都打听过了，昨天方会长从银行离开，没有回家，也没有回商会，他不会出什么事儿吧？昨天失踪，今天挤兑，这件事情没那么简单。这样，我现在就想办法去打听一下他的下落。我就说嘛，宁波人是上海的货账码头，他们怎么可能会倒？有正式十七房在，谁能把宁波人的天下弄垮了？对不对？就是，刚刚取出来又得存进去，这不自己给自己找麻烦？对，麻烦死了。来，把这个存上。好的。您请。真是谢谢郑先生。郑国海先生，对吧？我是。有人举报你私自侵占福伯火油货款，请您跟我到执法队走一趟。货款还在，没有侵吞。阿强，马上去找杜锦彪，让他想办法打听方会长的下落，一定要熬过今天。好。有这个必要吗？哼，唐队长交代的，委屈你了，郑先生。走吧。没钱？全取出来！全取！全取出来！我要取钱。哎，三叔啊，什么事？一会儿汽车把机器拉回来，你又可以重新开张了。你去告诉杜金彪，我杜景林自己的事儿自己处理，用不着他。哎，三叔，你怎么拿好心当驴肝肺呢？金彪哥为了你啊，可是背了个大黑锅呢。他替我背黑锅。表啊，洗得干净不干净啊？三叔，你不用谢我，我帮你是应该的。我不是来谢你的，我是来问你的。我想问问，是谁绑架了方会长？我怎么知道？真不知道。金彪啊，穿上衣服，这儿洗不干净。三叔带你去个地方，啊，洗洗心。三叔，这大老远的上这乱坟岗干什么呀？你知道这里埋的都是些什么人吗？死人呗！三叔，这怪瘆人的，咱走吧。这里埋的都是咱们宁波人，绝大多数和你我一样来到上海经商发财，他们时运不济，倾家荡产，客死他乡。若不是志明商会立了这个公坟，他们死后只有草席裹尸，没有安葬之地。三叔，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和你没关系。他叫杜三庄，道光二十二年南京条约五口通商，他一个人来到上海替英国人修码头，沾上了烟瘾，死在了大马路上。是志明商会捐地把他葬在了这里。他叫杜维良，是个商贩。光绪二十四年，
法国人强行占领志明商会会所，他和所有宁波人一样起来奋起反抗阻止，没想到法警居然在光天化日之下开枪将他打死，就是志明商会捐薄地养活了他的妻儿老小。他叫杜阿水，光绪26年，法租界以要修缮静安寺后面的河流为名，拆掉了500多处居民的住房，他落难街头，竟然冻死在了白渡桥下。若不是志明商会把他安置在这儿，他死了都要暴尸街头。三叔，你别说了。金彪啊，当年你父亲在码头打工，和人发生争执被害，若不是志明商会出头主持公道捉拿凶手，恐怕你父母至今还含冤不雪，死不瞑目吧。当年你们三个人浪迹上海，是谁帮了你们？你说商会和你有没有关系？方博生和你有没有关系？三叔，我保证方博生没事儿。3天后好吗？3天后我保证他全虚全影都回来。3天以后，哈哈，3天以后志明银行就垮了。那个时候残股的股东和商户都倾家荡产，你们这些开赌场的也没有好日子过。你别再跟我说这些生意经了，我不懂。我只知道方博生把坟地迁走，卖给法国人建码头就没事儿了。这根本就不是迁不迁坟、建不建码头的事儿。你就真不知道法国人买这块地的目的是什么？你看，这坟后面有多少只眼睛在看着你？他们受过法国人的欺负，也受过商会的救济。我问你，你就走在这片土地上，驱运鸦片给法国人赚钱。金彪，你这后脊梁骨就不觉得发凉吗？啊？百年之后，你敢到地下去见那些父老乡亲吗？啊？为了救志明银行，为了救上海的商户，今天早上郑伯海已经被工部局的人抓走了。我知道上次烧鸦片的事儿你们两个有过节，可是你仔细好好想想吧，同是宁波人，大家会站在谁的立场上？静一静，方会长回来了。谁来了？大家请安静，听我说。感谢大家的关心。大家请放心，我方博生绝对不会离开上海。现在银行马上就要开始营业了，大家想取钱的，可以任意支取。好。这不是刘会长和徐会长来了吗？啊，请请请。哟，值钱呢，钱呢，钱了。啊，方会长，刘会长，徐会长，方会长，今天我到银行来存40万，
这回没事了。是啊是啊，这回是没事了。哎，马会长还在山东，待会儿啊，他也派人来，存20万。多谢多谢，方会长，应该是我们谢你啊。要不是你宁波帮不排挤我们异地商帮，还带着我们一起发财，一起谋利，我们在上海滩呐，早已没有立足之地了。这都是我妹夫郑渤海的功劳。哎，今天也是他提前给我们打过招呼，我们是来帮忙的，是吗？是是。屋里请。哎，好好，请请。好，大家排好队啊！银行有钱了，不用担心了。没想到，没想到，这个杜金彪放了方伯生，反了我的水，现在躲得连个人影子都找不到了。郑捕海的能量也很大，我们这阵真是太小看他了。贾先生，不用着急，只要郑捕海在我手里，他方伯生就闹不出什么乱子来。他这名商会就是有势力，也还是个商人。自古以来，哪里有商人敢跟我们官府斗的道理？唐队长，大驾光临，有失远迎，失敬了。方会长，听说你安全归来，我是不胜欢喜啊。就算你今天不来找我，方某也是要去找你的。怎么，我听说是您把我妹夫郑渤海给抓起来了？身不由己，职责所在嘛。方某想请教，我该怎么做才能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呢？其实啊，我这次来是代表孙大帅向你问好的。不敢当，唐队长，有话请直说。如今呢，这个广州起兵叛乱，另立共和，孙大帅要力保江浙百姓不受侵毁，想请方会长一同为国出力啊。唐队长，想我知名商会每年给工部局交的税款可是从来都没有短过的。想当初你们给孙中山捐过一笔巨款，那也是资助叛军吧？唐队长，不要再绕弯子了，你就直说吧，你要多少？1000万。唐队长，知名银行里现在没有那么多钱。在上海滩，知名商会的家底我还是知道的。再说洋人对志明公所的那块荒地很有兴趣，愿意出高价收购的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唐队长，你是冲着那块地来的。只要你同意卖地，于国于家都有好处，再说还能救你的妹夫。唐队长，您有所不知，志明公所是我志明商会的产业，也是我全地宁波商人的命脉所在，这件事不是我方某一个人能决定的。这么办吧，你容我跟股东们商量商量如何？好啊，不过一定要快，如果孙大帅着了急，可就不是商量商量的事情了。嗯，那当然。哎，唐队长，在下有一事相求，能不能让我去见见郑渤海？把牢门打开。是。渤海，方会长，渤海老弟，委屈你了，你可不要怪我呀。唐队长，我能不能进去和渤海单独聊聊？当然，快，我就不奉陪了，你们聊吧。谢谢。你没事了吧？
我没事，是杜金彪绑架了我，不过他也没对我做什么，反倒把我带到普陀山去休养了两天。那你放心吧，杜金彪是为了给他三叔出气，不过这件事情我也有做得不对的地方，我已经跟他说好了，过去了既往不咎。谢谢你了，银行也没事了吧？渤海，应该是我谢你才对，为了我的知名银行把你害成这样。你放心，我已经约了德国的火油商，跟他们谈一谈，只要把钱款退了就可以撤诉了。其实和他们没关系，这笔款子本来就是半年一对账，这期间我可以自由调配。这都是贾思美在背后捣鬼，目的就是想拿我来胁迫你出卖知名工作的一分。我已经考虑清楚了，我打算把地皮卖给他们。什么？再这么斗下去，商会恐怕会力不从心。我也不想因为这么一块地皮连累了宁波帮的商众，尤其是你。方不成，我真是不该救你。此话怎么讲？我救这名银行不是冲你的面子，也不仅仅是为了宁波帮，我要救的是全上海的商会。你看看现在整个上海到处都是洋人的银行，华商要看他们的脸色，他们想借就借，他们不想借就不借。这次缠绵上市，要不是你志明为华商融资，恐怕全江浙的缠绵都要被洋人垄断。到时候我们中国人自己产的缠绵，自己人还没钱去买卖，你不觉得耻辱吗？你现在不战而退，这和前清割地赔款、苟延残喘有什么区别？我不战而退？我问你，我拿什么战？怎么战？现在南北又起内战，所有的政府上台都在喊共和，可是他们根本不顾我们商人的利益，每个人都伸手问我要军饷。要不是为了宁波商众，我知名银行怎么会落到现在岌岌可危的地步？我势单力薄啊！如果我再不苟延残喘，如果再不力图自保，恐怕我连这点事情都做不了了。如果山西商会的许会长、山东商会的马会长、河南商会的刘会长都像你这么想，你现在还会站在这儿吗？如果我也像你这么想，恐怕你志明挤兑的当天就已经倒闭了。方会长，其实这回不是我救了你，是上海其他的商会救了你。说大一点，是整个中国的商人救了你。难道你没发现吗？只要中国人可以团结一心，一定可以和洋人抗衡的。谁都知道，知名公所是修建码头的最好地点。我相信，之前公所的乡亲们愿意迁坟，也是希望知名来修建自己的码头，他们可以摆脱洋人的制约。而且，其他商会多年来受到洋船行的制约，也一定不想上海再多一个敲竹杠的洋人码头。中国，小平，出事了，快开门啊！宝僧兄啊，我问的是那块地，你卖不卖啊？唐队长，那块地是我宁波帮的一坟，不能卖。方宝僧，你知名商会助纣为虐、破坏共和的罪名定了，孙大帅是绝不会姑息的。哼，笑话！唐昭运，请你不要总是拿着孙大帅的名头来压我。如果我知名商会能被这样的名头压倒的话，恐怕我们在上海滩早就没有立锥之地了。还有，我告诉你，你不要以为你的表姐和孙大帅有一场露水之缘，你就可以在上海滩呼风唤雨。
我宁波帮在上海三分天下，如果说我志明商会破坏共和，那岂不是上海的所有的宁波人都在破坏共和？抓吧，恐怕你想抓也抓不完。方不胜，你这是要和孙大帅对抗到底？唐队长此言差矣，我方某不是想要和孙大帅作对，请你转告他，等到所有的棉差收上来，还了银行的款息之后，我自然会找孙大帅交代一二，不用你从中作梗。渤海是为宁波人坐的牢，这牢坐的光耀。婆婆，能不能找族长商量救救他？可是渤海现在已经不是正式宗祠的人了，那怎么办？他不是宗祠的人，我还是恰里堂女祠的人。劝中，你去跟族长说，恰里堂女祠要开祠，我要救我儿子。